亲爱的朋友们，欢迎来到微光夜读。抠门老板，年会临时取消年终奖，改发彩票，还恬不知耻发言，人人都有机会拿到千万巨奖，这不比苹果手机香100倍？同事们为了保住饭碗，只能忍着。没想到我竟然抽中了头奖，这下老板不乐意了。小杨，奖金属于公司，你留下1万块，其他的交给财务吧。接下来开始我们本期故事，记得点击订阅并开启小铃铛。又到了年终，整个公司齐心协力，在行业内卷到发疯的一年，还让公司盈利几千万。我更是一个人干几个人的活，又是搞产品设计，又是当销售，偶尔还要充当老板的司机和助理，辛苦一整年。本以为能拿到丰厚的年终奖，稍稍安慰一下疲惫的身心，没想到老板这个铁公鸡竟然一毛不拔，在年会上哭惨，说公司多么困难，希望全体同仁能跟他共度难关，取消年终奖。当然，公司还是为大家准备了惊喜的，虽然年终奖没了，但有比年终奖更棒的奖励给到大家。他得意洋洋地拿出厚厚一沓信封，呲着个大牙，高声说：阳光普照，人人都有1000万。一下给同事们说激动了。以我对老板的了解，1000万是绝对不可能的，但我也在猜，这所谓的1000万到底是什么？没想到打开信封，大家都傻眼了。彩票！有人没控制住，激动地嚷出来。我也懵了一下，迅速打开信封，傻眼了，真是彩票，2块钱的那种。我环视了一圈，大家的脸色都僵硬了。谁都知道中彩票的几率比被雷劈还低，这不是糊弄傻小子吗？可老板不这么想，他超自豪地拍着自己的肚子，哈哈哈！惊不惊喜，意不意外？别小看这一张彩票，那可是有机会中1000万呢！希望大家伙都能被幸运女神眷顾，来年再接再厉，为公司创造佳绩。沉默，没有人能像他一样开心的起来，因为我们已经3个月没有发薪水了。年终的时候，他说公司今年业绩下滑，业务收缩，又是裁员又是降薪，大家都熬得很辛苦。下半年好不容易把业绩做起来，就等着年终奖弥补1年的辛劳和汗水。谁能想到他竟然给我们开这样的玩笑？不爽，非常的不爽。可没有人有勇气站出来说话。就业环境不好，半年前被裁的几个同事到现在还没找到合适的工作，尤其是我这种背着房贷的，更不敢轻易得罪老板，但内心翻涌着一股无法名状的怒火，恨不得上去扇掉他的脑袋。明明我这么努力，半年来天天加班，连周末都不敢休息，跟客户磨破了嘴皮子，设计方案改了又改，熬夜熬得快要猝死，还是咬牙忍了下来。到头来，老板吃肉，我们连喝汤的资格都没有。我一时没控制住，站起来，尽量用委婉的方式跟他提意见。黄总，您一定是在跟我们开玩笑吧？哈哈哈！黄总真是幽默。我相信今年大家齐心协力，为公司创造了不错的收益，黄总一定不会亏待我们的。憋屈的同事们纷纷为我鼓掌，好几个年轻点儿的都开始小声附和我。黄总的脸瞬间垮了下来。小杨，你这么说什么意思？是不满意我发的奖励？空气一下凝固了，刚刚声援我的人也低下头，不再吱声。黄总冷笑一声，有些人啊，能力不大，胃口倒是不小，你们也不想想今年有多难，别的公司都在裁员降薪，我还能养着你们这些人，你们就该感恩戴德，不知感恩的人是走不远的。年轻人，这是我给你的忠告，
不要只看到眼前的利益，目光太短浅。公司有困难，你愿意跟公司共度难关，公司才会记你的好。等公司辉煌后，少不了你的好处。接下来又是长篇大论，无非是那一套爹味说教，好像不是我们这些员工努力养活了公司，而是公司倒贴钱做慈善养活了我们。我要是12岁，我可能会被这套话术破，但我已经32岁了，只想给他几个巴掌。可以想到自己每个月1万多的房贷，瞬间没了脾气，咬牙咬的嘴里都有了血腥味儿。姓黄的口沫横飞后，终于渴了，喝了一口茶，才问我：小杨，你说我说的有没有道理？我默默吸了一口气，逼自己低了头。您说的有理。他这才满意的笑了。思想觉悟虽然不高，但好歹肯听教。对了，一会儿开席你别喝酒，晚上送我回家。我还能说什么？同事们纷纷同情地看向我，但没有人能替我说话，因为每个人都有自己的难处，否则谁宁可被拖欠工资也不离职呢？开席的时候，姓黄的挨个接受员工敬酒，每个人敬酒还得对他说几句感恩的话，不然这酒他都不放过人家。有几个脸皮薄的女同事说话声音小了点，他还不乐意，硬要人家罚酒3杯，一直闹到12点，年会才散了，大家都喝得不少。他不想回家，硬要我开车送他去隔壁市见朋友。他一路呼呼大睡，我只能灌了一大杯咖啡，强打精神开了2个小时夜车，把他送到目的地。他下了车，晃晃悠悠，差点摔倒，又让我扶他上楼。是一个女人来开的门，不是他老婆，却娇滴滴地喊他：老公，你怎么这么晚才来呀？儿子都等你等睡着了。见到我扶着黄总，那女人眼神里带了几分敌意。我忙解释：您好，我是黄总公司的员工，我姓杨。黄总喝多了，我送他来的。听到我这么说，他才收起了敌意，让我把黄总交给他。黄总进了门，清醒了一点，还让我把车钥匙还给他，自己坐车回家。我当时气得恨不得踹死他，却又怂怂地把钥匙还给他。大半夜的也没车回家，离天亮还有3个小时，去住宾馆不划算。我在便利店点了一杯咖啡，硬生生等到了天亮才去高铁站。幸好第2天不用上班，回到家已经8点多，累得快要暴毙，连澡都没洗就昏睡过去，一觉睡到了晚上10点。醒来时，手机未接电话99加，微信99加，钉钉信息99加，我以为公司爆炸了呢，赶紧打开看了一眼。杨月，你中大奖了，快看看彩票还在不在。我还有点迷糊，以为是同事跟我开玩笑，结果钉钉群里也都在热烈讨论我彩票中大奖的事情。我心跳一下快了起来，赶紧找出昨天的红包，彩票还在，在网上查了一下开奖号码，认真仔细核对了10几遍，才终于确定我中奖了，1等奖，奖金1000万。做了几次深呼吸，心跳还是快得很。1000万听起来可能没那么多，但一想到有这1000万，我就能立刻还清房贷，还能剩几百万，瞬间头也不晕了，腰也不疼了，整个世界都敞亮了。短短几秒钟，我连这笔钱怎么花都想好了，却收到了财务的消息，接黄总通知，彩票是公司集中采购，奖金归公司集体所有，具体怎么使用将由公司安排，请周一将彩票上交财务部。看到这条通知，我气笑了，见过无耻的，没见过这么无耻的，还归集体所有。那老板怎么不把公司盈利跟我们员工平分？我理都没理，起床换上衣服，
拿了身份证和彩票，直奔兑奖中心。等到天亮，第一时间兑奖，钱必须拿在自己手里才安心啊！兑奖过程非常顺利，核实身份和彩票后，奖金就打进了我的卡里。看着银行账户余额，心口胀胀的，竟然有点想哭。那天我关了工作手机，去洗浴中心舒舒服服洗了个澡，吃了一顿想念很久又因为嫌贵舍不得吃的牛排，味道并没有想象中那么好，但坐在玻璃窗前，俯视整个城市车水马龙，悠闲地品尝红酒的感觉是那么美好。晚上回家写了辞职信，这个破班，谁爱上谁上，反正解不上了。周一照常去公司，姓黄的气势汹汹地把我喊进办公室。昨天给你打电话，为什么关机？我微笑回答，因为昨天是休息日，我不想被工作打扰。他眼睛一瞪，你这什么态度？你不知道咱们做这行是要随时待命的吗？别说休息日，就是你妈忌日，你也得随时接工作电话。我冷冷地看着他，黄总，你说话注意点，我是你的员工，不是你家养的奴才。姓黄的大概第一次被人这么对，愣了一下，随后冷笑，你们这些臭打工的还不如奴才，你是不是不想干了？我点头，拿出辞职信拍在他桌上，是的，我辞职。他又是一愣，但并没有收敛自己的猖狂。你主动辞职是没有离职补偿的，你知道吧？我嗤笑，不需要。他又问，彩票你交还财务部了吗？我摇头，没有，并且也不打算交还。呼，这话当着他的面说出来，有种堵了一整年的下水道被疏通的别样爽感。姓黄啪的一下拍着桌子站起来，你说什么？我非常体贴的大声重复了一遍。姓黄的手指着我哆嗦了一会儿，突然坐下来，冷笑着看向我，你觉得彩票发给你就是你的了？那是公司财产，你不上交就是侵占公司财产，公司可以追究你的法律责任。他当我是3岁小孩呢？我笑了笑，那就请公司起诉我吧，如果没别的事，请尽快安排人跟我交接工作。我转身要走，却被他喊住，今天你不把彩票交还财务，就别想离开公司。说完，他立刻打电话喊来保安，我被保安强行带去了会议室。黄埔人逼我上交彩票奖金，你应该兑奖了吧？这样吧，我也不为难你，你留下1万块，就当是公司奖赏你的，剩下的全部上交。我当然不肯，不可能，你这是非法禁锢人身自由，我可以告你。姓黄的倒也不是完全不懂法，他笑笑，小杨，你误会了，这不是禁锢你的自由，只是你违背公司规定，侵占公司财产，我要开导你，咱们公司还是很有发展前景的，你好好干，将来收益肯定比这奖金多。这样吧，我承诺你，公司上市后会给你股权分红，怎么样？又在这给我画饼，就他这破公司还想上市呢？要不是他老丈人财大气粗，人脉广，路子多，他这公司早就被他霍倒闭了。按理说他根本不缺钱，也不知道为什么就惦记上我这1000万了。谢谢黄总赏识，但不用了，我已经决定辞职。他见我油盐不进，气得直拍桌子，你是好赖话都不听是吧？行，那我就在你的离职报告上狠狠写一笔，我看你以后怎么找工作。他也不敢真的禁锢我，只能用这种方式威胁我。可惜我不在乎。杨月，800万奖金是不少，但我看你能不能靠着800万活一辈子。等你找不到工作，可别哭着回来求我。说完就要让保安把我轰出去。我好心问他，我不用做交接吗？他气得怒吼，交你妈的头，滚！
我也朝他比了个中指，那就谢你爹的腿儿，记得把3个月薪水和业绩提成按时发给我，不然劳动仲裁见。爽，太他妈爽了！同事们偷瞄过来的眼神里都写满了羡慕。我朝他们挥挥手，各位同事，我先走了，祝大家早日脱离苦海。说完，抱着自己的私人物品，在同事们的艳羡目光里走出公司大门。那一刻，太阳照在我脸上，幸福感油然而生。但到了发薪水那天，我却没有收到工资和业绩提成。我问了关系好的同事，他们都拿到了。我只好打电话给公司人事小王询问原因。小王幸灾乐祸地告诉我，离职后业绩提成不予发放，由于我在职期间多次违反公司规章制度，给公司造成重大损失，我的工资还不够弥补公司损失的。我一听就知道是姓黄的在整我，但我也不是吃素的。3个月工资加业绩提成，一共83000块钱，对于现在的我来说不算多，但也是我的辛苦钱，我必须拿回来。我跟小王说，你告诉黄总，明天我收不到工资和提成，我就去申请仲裁。随后，姓黄的亲自打电话给我，非常嚣张，你去仲裁呀？你以为我怕你？不怕，告诉你，去仲裁过后，你就上了业内黑名单，你去哪儿都找不到工作。我问他，姓黄的，你是故意要整我，是吗？他哈哈笑了2声，就是故意整你。你有脾气吗？别以为多了几百万就敢在老子面前嚣张。我也老实告诉你，其实那几百万对我来说屁都不是，我只是怕你多了这几百万就不愿意乖乖给公司当牛做马。既然你不肯当牛马，那我让你连牛马都当不成。说完挂了电话，我气得心肝都在冒火。天下怎么有这么歹毒无耻的家伙？我二话不说去了仲裁中心，就算以后找不到工作我也不怕，反正不能让这个姓黄的占我一点便宜。调解员看到我提交的材料，委婉地提醒我，现在这个大环境最好不要跟公司来硬的，我们这一天来仲裁的人特别多，光是排队就要排半年，恐怕还会影响你以后求职。我很坚决地说，公司恶意克扣我的工资和业绩提成，难道我要自认倒霉？大环境再差，也没有让劳动者打白工的道理吧？我只是要争取自己的合法权益，我相信国家，相信法律。他笑笑，我只是提醒你，既然你坚持仲裁，我们也会处理，就是结果不一定能如你所愿，还会浪费你大量的时间。我无所谓地说，我现在有的就是时间。仲裁过程的确不顺利，公司说我经常旷工，频繁迟到早退，业绩也不达标，但我提前把钉钉打卡的记录和聊天记录都存了下来，而且我有工作留痕的习惯，所以当初我签的单，每一环节都有证据。折腾了半年，公司还是把工资和业绩提成都补发给我。听同事说，姓黄的对判决结果非常不满，大发脾气，把人事部小王开了。我觉得小王挺冤的，他在仲裁期间可没少给黄埔人出主意。我找他要每天上下班打卡和加班记录那些证明材料的时候，他也是一心为公司着想，说公司打卡机坏了，对他被辞退这件事，我亲自打电话慰问了一番，气得小王直接把我拉黑了。离职5个月，我投出去的简历都石沉大海，好不容易有了几个面试机会，也都死在了被调环节。姓黄的给全公司人下死命令，敢帮我说话的统统开除。要不是有几百万存款，我大概会崩溃，但就算有存款，我也不想年纪轻轻就躺平。
纠结了2天之后，我决定放弃求职，准备考公，有存款，有底气，全职备考也毫无压力。我报了考公的班，每天打了鸡血一样刷题备考。没想到运气那么好，笔试、面试成绩都很好，如无意外，我马上就要上岸了。可就在公示期间，有人举报我在前公司就职期间利用职务便利收回扣、侵占公司财产，甚至还造谣我乱搞男女关系。考察组来跟我核实的时候，我一一否认了举报内容，但考察组还是希望我能够自证，不然很可能影响我正式录取。因为举报人还提供了一些证明材料和照片，虽然是匿名举报的，但我用脚趾头想也知道和前公司有关。这么恨我的，除了黄补仁还能有谁呢？我打电话问他，他不仅没否认，还乐呵呵地问：杨月，你以为不找工作去考公务员，我就拿你没办法了？怎么样？到头来还不是要求我放你一马？我深吸一口气，极力压抑住怒气，问他：我在你手下干活的时候，兢兢业业，任劳任怨，不仅业绩突出，还经常免费给你当司机、当助理，替你处理私事。就因为我中了彩票，没有把奖金还给你，你就这么整我？他嗤笑：我早说了，奖金对我来说只是小钱，但你不听话，我就要好好教训你。我再给你一次机会，当着全公司面跟我道歉，说你错了，求我放你一马。我气得忍不住骂人：你心理变态呀！是不是平时在家受老婆气受多了，在员工身上找存在感？姓黄的，我告诉你，我不怕你。他像是被踩了尾巴一样，大声在电话里骂我，还叫嚣着：杨月，我看你能硬到什么时候？以后你不管找什么工作，干什么事儿，我都盯着你。你能干成一件事，算你赢。说完挂了电话，我都来不及骂回去，真是憋屈。但这通电话不是毫无收获。我发现姓黄的最大的软肋就是他老婆，他是靠老婆起家的，早就听说他老婆厉害得很，每年都要查公司账目。黄补仁的财务一点也不自由，这大概是他非要拿走我彩票奖金的原因之一。我想到了年会后黄总去隔壁市见的那个女人，很显然那是他在外面的另一个家，他老婆肯定不知道，他不仅养女人，还有私生子。我带了贵重礼品登门拜访黄总的三姐，三姐一眼就认出我，态度有点傲慢：你有事？我老公派你来的。显然他并不知道我和黄补仁闹翻了的事。我并不觉得意外，黄补仁跟我俩撕扯，一直吃瘪，他那么爱面子，不可能跟三姐提这件事。我把礼物递到那女人面前，笑着说：不是黄总派我来的，是我刚好路过，来看望一下您。他看了我送的贵重礼物，里面还有小孩子的玩具，傲慢地问：有事求我？我装作很羞愧地笑了笑，才说：公司最近又开始裁员了，我这还背了很多贷款，非常需要这份工作。要是太太能帮上忙的话，我一定会非常感谢您的。他立刻会意，笑着把我让进去。你还挺懂事的。我连忙拍他的马屁：太太人美心善，一看就是热心肠，我才来求您的。我环视了四周，一眼就看到了他摆在桌上的全家福。黄补仁一手抱着小孩，一手搂着女人，笑得非常灿烂。那孩子长得跟黄补仁一模一样，都不用亲子鉴定就知道是他的种。我连忙夸：这是您和黄总的儿子吧？好可爱呀！女人提起孩子，立刻眉开眼笑：是吧？不仅可爱，还很聪明呢。她喋喋不休地开始夸她儿子，却不知道这些都被我录了下来，拿到了证据，我才告辞离开。
在回去的路上给黄补人发了过去，不想让你老婆知道你还有一个家呢，就老实去撤了举报信。黄补人的电话很快打来，气急败坏地开口骂人：“你他妈！”他一开口就被我打断：“黄总，我劝你开口前三思，你也知道我现在不差钱，公务员考不上，我卖了房子回老家去也能过得舒舒服服。但这些录像和照片被你老婆看见，你以后还有好日子过吗？”他虽然气得要死，但也只能认命，跟我斗气，最多让我找不到工作，但害不死我。可他以后的日子就惨了，他老婆可不是个善茬儿，姓杨的，算你狠，但我们来日方长。我笑了笑，轻飘飘地说：“你知道吧，我要进税务部门。”他瞬间哑火。第二天，我就收到监察部门的通知，举报人撤销了举报，公示期结束。我如愿以偿，有了稳定的工作，不用再受私企老板压榨，没有贷款这座大山，账户里躺着几百万，朝九晚五，准点下班，每天都能见到阳光的日子，平凡又美好。从前那些起早贪黑，半夜被老板电话喊醒的日子，我都不敢回忆，但偶尔会收到前同事的消息，抱怨加班太狠，身体吃不消，姓黄的又扣奖金，又拖欠工资，每天上班如上坟。我听得心里头不是滋味，想举报姓黄的，但是考虑到前同事们不容易，公司垮了，他们也会受牵连。不是所有人都有我这个运气，能中奖，还能成功上岸。其实只要姓黄的不惹我，可能我们的恩怨也就到此为止了。但事与愿违，公司一个项目出了问题，姓黄的第一时间打电话给我：“这一单是你签的，现在出了事，你得出面解决。你要是不能提出让甲方满意的新方案，违约金你来赔。”我已经从同事那里得到消息，说公司偷工减料，甲方验收不合格，本来可以赔钱了事，但这个甲方是黄补人老婆的朋友，给了公司补救的机会。但问题是，负责这个项目的核心人员几乎都离职了，公司提供的几条补救方案，甲方都不接受，姓黄的就把主意打到我头上来了。要是我们没有恩怨，或者姓黄的语气好一点，其实帮个小忙也不是不行。但他从来看不起我们这些打工人，根本不可能低声下气求我办事，态度傲慢狂妄，好像我欠他似的。黄总，我已经离职1年多了，你没事吧？我劝你最好去精神病医院看看，有病得早治。我直接挂了电话。他又打进来几次，见我不接，直接发信息骚扰我。当初你离职没有交接工作，你现在不回来处理，公司可以起诉你。我根本不想理他，把他拉黑了。没听过离职1年半的员工还要回去给前公司擦屁股的。没想到半个小时后，前同事的小群里发来消息，黄狗又在狗叫了。把我们几个喊过去臭骂了一顿，老子真不想干了。其他几个也骂骂咧咧的，都非常郁闷。我安慰了他们几句，除此之外也没别的法子。但姓黄的竟然派人闹到我单位，在我同事领导面前跟我嚷嚷起来，离职不做交接，给公司惹了这么大麻烦，公司网开一面，给你机会补救，你竟然拒绝。像你这种人还在政府部门就职，能好好为人民服务吗？今天你要是不答应回去把项目的事情处理了，我就向你们领导举报你。这个人我没见过，应该是黄补人后期招的新人。我问他，是黄补人派你来的？他很嚣张，作为公司一员，就算没有黄总指示，我也责无旁贷。我可不像你，公司花钱聘请你，你连本职工作都做不好，
坑了公司还不负责。同事们纷纷投来好奇的目光，领导也被惊动了，很不满地对我说：“小杨，怎么回事？你跟前公司的纠纷还能闹到新单位来？”我也非常无语，把事情解释了一遍。当初我是被轰出公司的，问了前公司的老板需不需要交接，还被骂了，但我还是做了一份离职交接的文档发给他。这件事我没有任何责任。同事和领导听了，都觉得前公司过分离谱。领导直接让保安把来闹事的人请出去。他倒是对黄埔人忠心耿耿，喊得很凶，还要举报我们领导欺负老百姓。黄埔人天天派不同的人来单位闹，领导和同事再好，也受不了这么持续的滋扰。领导给我放了假，让我把这件事妥善处理了再回去上班。我也明白，如果不给黄埔人一点教训，以后像这样的麻烦恐怕不会少。他为了多赚钱，不知道还在多少项目上偷工减料呢。正好前段时间，比我早离职半年的同事周薇开了一家新公司，还问我要不要跟他一起干。但我已经考上公务员，也不想再折腾，就婉拒了。我把周薇喊出来，跟他说了黄埔人的恶心操作，他也气得半死。这人渣怎么还活得那么好？真是不公平。我笑着问，既然天不收他，不如我们来收他。他立刻来了兴趣，你有办法？我说，不仅能收他，还能给你介绍几个大客户，但你也要帮我个忙。周薇也是个痛快人，问，你说？我向他引荐了那几个前同事，你也知道，他们能力都不差的，是我一手带出来的。要不是工作难找，他们不会在黄埔人公司委曲求全。你要是能用他们，这是一件双赢的事情。他立刻会意，拍着胸脯保证，只要他们愿意，我肯定来者不拒。有了周薇的保证，我也安心了，给那几个老同事发了消息，让他们做好准备。几个人早就对黄埔人怨气很大，听了我的话，立刻响应，各自准备了黄埔人的黑料，包括他授意手下人偷工减料、偷税漏税等等违法证据，实名举报给了有关部门。我们税务局一接到举报，就迅速派了专人进驻前公司调查取证，很快就从前公司财务部门的人那里拿到切实有力的证据。财务部的几位员工也对黄埔人不满已久，都没让我们单位同事多费口舌，就把黄埔人给卖了。偷税漏税的证据非常齐全，黄埔人被处以近2亿的罚款。而我也在这个时候把他在外面有个小家的证据发给了他老婆。那天我特意请假去前公司围观，黄埔人的老婆周敏带着人把黄埔人堵在了办公室，当着全公司的面一顿暴打。黄埔人连个屁都不敢放，一直求周敏原谅他。老婆，我错了，我知道错了，你别打了，我给你跪下了。周敏打累了，坐下来问，我花钱给你开公司，你就这么乱来是吧？好好的公司给你搞得乌烟瘴气，当初我管的时候每年都在赚钱，这几年却连年亏损，我还真信了你说的鬼话。大环境不好，业务难做，结果是你监守自盗，就为了养你在外面的野种，你就等着坐牢去吧。黄埔人被打得鼻青脸肿，还跪在地上苦求周敏帮他。老婆，我不想坐牢啊，你帮帮我，我以后什么都听你的，我在家伺候你，不开公司了，行不行？看得出周敏对他还是有感情的，不然也不会发这么大脾气。他看着黄埔人痛哭流涕、赌咒发誓的样子，心软了。你真的什么都听我的？黄埔人连连点头。我发誓，如果我以后还敢做对不起你的事，你打死我都行。周敏问，你在外面的老婆孩子呢？怎么处理？
黄埔人顿了一下，一咬牙，狠心说：“我哪有什么孩子？那是野种，我不认的。我只有你一个老婆，也只有佳佳一个女儿。”周敏似乎挺满意，微微点头：“必须把你花在那个女人身上的钱一分不少拿回来。”黄埔人听到周敏心软了，自然什么都答应：“听你的，都听你的。但我可不能让黄埔人翻身，否则这厮一定会反咬我一口。所以我提前把黄埔人的小三和儿子给喊来了。”听到黄埔人说要追回钱财，小三也稳不住了，直接拉着孩子冲进去：“老公，你怎么了？谁打你的？”周敏和小三碰了面，刚刚平息下去的怒气又噌地冒出来，尤其是看到那个小孩，更是恨得眼睛直冒火星子。周敏咬牙切齿地问黄埔人：“这就是那个野种？”小三哭得梨花带雨：“老公，他是谁呀？为什么骂我们儿子？”黄埔人又怕又怒，一直推小三，不让他靠近自己。小三也是个狠人，怎么推都死死缠着黄埔人：“老公，你别推我，我给你擦擦血。宝贝，快过来给你爸爸呼呼气，爸爸被打伤了，好疼。”周敏听他一口一个老公，气得一脚踹过去，小三被踹在地上嗷嗷喊。小孩见自己妈妈被打了，抱着周敏的胳膊就咬了一口。周敏反手把小孩也打倒在地，小孩哇哇大哭，一边骂周敏是坏女人，一边求黄埔人救他。黄埔人大概是真的喜欢这个儿子，心疼地过去检查儿子的情况：“乖儿子，你没事吧？”小三看到这个场面，得意地瞟一眼周敏，又爬过去抱着黄埔人和孩子嚎啕大哭。周敏脸都气绿了，冲黄埔人吼：“你立刻把这野种和狐狸精扔出去，不然我跟你没完！”黄埔人看着嗷嗷哭的儿子，忍不住请求他：“老婆，孩子是无辜的，能不能？”周敏冷冷地说：“不能。”黄埔人看看儿子，又看看小三，一副于心不忍的样子。前同事凑过来问我：“儿子和前途的抉择是你怎么选？”我耸耸肩，这种自私自利的人，不用猜都知道。果然，我刚说完，黄埔人就把小孩推开了，冲三姐怒吼：“谁让你们来的？滚！滚出去！以后老子都不想再见到你们！”周敏还不满意，揪着三姐的头发，逼黄埔人扇他。黄埔人也不敢不从，抬手就扇，一巴掌比一巴掌狠。三姐被打得头晕眼花，满嘴冒血，看得同事们都不忍心了。我偷偷报了警。周敏似乎对黄埔人的表现很满意，挽着他的胳膊，嘲弄地看着三姐：“你最好自觉把我老公给你的钱全还回来，不然我让你们母子俩死得很难看。完事儿还不忘踢那小孩一脚。”转身看到公司同事都在吃瓜，还冷冷扫了我们一眼，都滚回去工作。黄埔人也狐假虎威地吼了一嗓子：“今天看热闹的，统统扣工资！妈的，一群不长眼的蠢驴！”说完又跟哈巴狗似的对老婆笑：“老婆，我送你回家。”他扶着周敏往外走。这时候三姐爬起来，突然拿起放在桌上的美工刀，冲向了黄埔人和周敏。在所有人惊愕的目光里，他一刀刺进了周敏后腰。黄埔人下意识地去阻拦三姐，也被他捅了一刀。三姐状似癫狂地喊着：“看谁先死！敢打我儿子，我杀了你！”幸好警察赶来及时，三姐被当场制服。周敏和黄埔人被送进了医院，抢救及时，两人都没有生命危险。我也没料到事情会发展成这样，心中久久不能平静。周敏的父亲得知事情经过，护女心切，强迫周敏跟黄埔人离了婚。黄埔人净身出户，
他支付不起罚金，进了监狱。公司倒闭后，周薇在前同事们的帮助下，接收了很多前公司的大客户。他的公司倒是越做越好，前同事们在新公司也稳定下来，工资比从前高，还能双休。周薇对他们也大方。我们的小群已经很久没有人出来骂老板了，大家没事都会约出来一起吃饭，关系比当同事的时候还要好。当然，没有人知道那天那场意外，我在其中起到了怎样的作用。虽然事情发展到后来有些失控，但我并不后悔自己出手教训黄埔人。像他这种混蛋老板，就应该下场凄惨。几年后，我从同事嘴里听到了黄埔人的消息，他出狱后找工作到处碰壁，连当保安都没有人要。听说现在在工地搬砖，跟的工头是他从前的小弟，天天把他当孙子训。我们知道后，异口同声地说了一句：感谢大家的观看。本期故事精彩吗？欢迎大家在下方评论区吐槽。如果你喜欢这类故事，记得点击订阅微光夜读，并分享给更多的人，这会对我帮助很大。再次感谢大家的观看。